小林村的灾民当然心碎了，因为他们的家在过去有多美，像我这样子没有去过的人只能现在透过画面说啊，原来现在被夷为平地，过去是这样山明水秀的景色。其实两年前呢有电视剧在这边取景啊，那么当时很多的村民呢就成了县城的临时演员，如今令人相当的唏嘘，这些人恐怕都找不到了。看家的盒子包河里戏水，风光明媚的风景美不胜收。这是张善伟两年前拍的电视剧，而这里就是小林村。阿母，王奶奶，李莫勇，来，刚刚有灾叫的是，快，他在那边。淳朴的人家，这里是纳马下乡。镜头记录的各地景致，当时电视剧的拍摄场景，村民的微笑，都是最自然的临时演员。只是现在都只能成为影中人。那是寒流来的时候，那居民们很热心，都会帮我们熬姜汤，然后还会一直控笋子来给我们吃。所以这很多的这些画面呢、啊，就是对我而言，就是我不会形容就是那种形容，就是他们真的不见了。两年前他在六龟美浓一待就是四个月，如今这些小朋友跟朋友恐怕都已经不在，张善伟的眼泪在眼眶里打转。其实我不敢相信他是真的啦，因为从画面上看起来的东西几乎是，对啊，然后现在怎么会变成一片这个样子，然后听到那一些你曾经熟识的人他们在那边呼喊着他们亲人的那几幕，我就觉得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当初选景在此是希望告诉大家这里有世外桃源，结果现在小林村完全变了样，剧中的画面成为村子最后的一个身影。中选李红姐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